今天这个悠游卡公司有推出了这个羚羊配的悠游卡设计，不过呢是网络上是骂声一片，然后网友批评说实在是太难看了，甚至说这个卡通盘很像是一个知名的手游明星三缺一的那个广告。所以这边我们市府啊或是这个悠游卡公司会考虑更换设计吗？那设计是很主观的啦，所以喜欢的人去买就是了嘛，所以我倒觉得这个给市场去决定了。另外再请教一下，就是今天的台湾民意基金会的民调有显示说认同自己是台湾人的有高达75%，那么加上近来东京奥运我国的选手表现非常好，甚至我们有发现说最近这个连网络上2017年我们台北市主办的这个世大运开幕式的这个网络影片点击率又再冲高了一次，引发了这个台湾热，想请教市长的看法。这个住在台湾认同台湾就是台湾人嘛，所以我倒觉得是什么，你说认同自己是台湾人的75%，我认为不止的，应该是95%到97%的。当然他有没有加我是中国人那是另外一回事，就认同我是台湾人95%到97%的。所以我本来是想说相对于统独你知道哈，其实台你知道这个字，台湾这个字恐怕在现阶段是最大公约数最大的共识，所以这本来就预料中的事。这个和市长您今年初谈的这个天然台是有相似处吗？这天然台本来就是我的主张啊。坦白讲就算是外省人到第三代第四代他都是台湾人的啦，所以住在台湾岛上认同台湾就是台湾人。